穿搭的神。除了有点费爹，其他都挺好。早上好，今天要陪孩子玩一天，准备好了吗？你呢？我还没玩过。今天播报一下渤海湾的情况，有点下大雾，好像天也变凉了，但是人好像也变少了。播报完毕。男人啊，不容易啊。出门，我媳妇儿今日兀兀特。我太懂穿搭了。你拍一下我行吗？不会说好听的话，可以选择不说。穿搭的神。你可以没有审美，但是你不能这么没有审美。让我砸的可能是。你要不要换一套？你穿这身给我躲一宿，我觉得有点不好意思的。为啥？多好看！拿不出手的。整体是种什么风格呢？粗带娃在海边，前面看是个小裙子，前面是个小短裤。像牙膏在腿上，这没毛病。就是咱说有没有可能，媳妇儿这个缎面衣服换个那种纯白的裤子，能稍微好看一点呢？肥腿的不大。那纯奇装异服，就跟小妹儿不行。我要坚持自己。真抽人，真抽人。Hello，你看脸有点黑了吧？哇，黑了。晒的，挖沙子去了早上你。妈还调台呢，这是。哎呀，袜子也没了，丢盔卸甲了，这家伙。上车了，来坐上我的副驾。这大 G 这是。一会儿租个车，你天天玩一会儿，挺惬意啊，这小狗。公交站挺有意思，这上去我都坐不了，好多吃的地方。但是我媳妇有个越南味，装修的真不错呀，装修的。上齐了，上齐了，真假子豪说。不错，对装修。发现别人家小吃出来都能做的乖乖的做好，甜甜就是坐一会儿不想做了就开始拍桌子尖叫，我就抱他。慈母多败家呀！等他长大之后，你看我的手段和实力。出来度假，饭后一根茄，舒服的。我有精神不好。小景不错，进去教堂，不好意思，这个厕所就整得像欧烫一样。咱们现在去干嘛？租车，我带着你，你带着我确实不大放心，因为东北小孩通常都不会骑自行车，很危险。我真的是我骑行冠军，我前两天我就打算骑行到美国，就是1毛51分钟，那这么标价呢？9块1小时。这娘们儿让我是驮他，用他驮你。人是驮狗的，就是你这人，你说你这对，给天整这个行。我们租2辆吧。作为惯孩子父母，俩都租了吧，看甜甜选哪个吧。我不仅要惯着甜甜，我还要惯着你这个女人。老公，这是什么呀？出门带娃一趟不容易，我特意给你准备了一套 CPB， 这一套就特别适合咱这几天旅游。你先用这块精华，再用这块白的，一天下来能让脸蛋更紧致，像灯泡一样透亮，连防晒都省了。当忙好回来休息了，就用蓝色这罐好好抗老，睡个觉的功夫就能美白皮肤，还能脸蛋嘭起来，摸起来 QQ 弹弹的，保准你第2天脸白白嫩嫩，光彩照人。老公，你准备的太到位了，你简直是我肚子里的蛔虫。还是亲老公吧，还是？亲亲吧，老公，谢谢。不客气。那你把衣服换了吗？不换，谁爱换谁换。白准备了，还是灌甜甜吧。做哪个姑娘？做这个还做这个？妈妈抱抱。喝水的，老婆是拉狗啊。嗨，这个表情吓死！还动了别看都出来了的。看了，跟打招呼呢还。谢谢粉丝们支持啊！到打卡地了，这是什么？教堂是不是？这不配合了，不配合了。开始玩沙子了。咱俩一起，害怕了，快点抓着我衣服。害怕了。我帮你吧。哎呀！你说没有助力。除了有点费爹，其他都挺好。可以啊。享受一下开心的下午。太冷了，回家换个衣服出去吃饭了。来，拿裤子。你拿我一样想干什么？借着私人银行，大哥是我的，你那叫金葵花，攒钱吧先。你跟你王总这么说话是不是？必须的。你信不信我让你私人银行卡变成金葵花啊？就是真的埋汰人。这卡是你的，拿好吧。刷卡。4号没用吧？刷不了吧？整点海鲜吃一吃。1臂香我不懂，海苔香、八爪鱼、鸡尾香。这晚人真多，2个家庭出来吃饭得2桌，要不坐不下。感叹呢，之前吃饭坐孩子那桌，没想到我现在坐大人这桌了。开饭了！还有大螃蟹，挺鲜的。来一个鱼香，挺有味儿。好高呀！哎呦！